欢迎收看《寰宇全世界》，带你走进全世界。我是蔡永康，包括两岸国际大事，带你深度剖析，打开视野。YouTube 收看的朋友，节目按赞、订阅、分享，开小铃铛。今天来宾包括了有立法委员邱志伟，大家好；郭正亮委员，大家好；还有金融及大使，主持人好，大家好。转眼间来到了9月1号，代表的是美国正式的撤离了阿富汗。塔利班特别放了烟火庆祝，而整个过程其实在美国方面支持认为 OK 的不到40%，这也让拜登的民调创的新低，达到41%。但是拜登却认为整个过程的行动是无比的成功，因为他说啊，总共撤出了120,000的美国人跟盟友，所以这么大的量体，在他眼中这个行动是无比的成功。请教一下郭委员，这种无比的成功来自于拜登的口中是真的自我感觉良好，还是言之有理？不，他当然是从大的战略来讲，说他是完成了撤军啊。嗯，因为奥巴马跟川普也说要撤军啊，事实上是一路下来的大政策，可是只有拜登真的执行嘛啊。那当然，执行过程中有一些慌乱啊，那造成一些后果了。嗯，可是毕竟他还是可以说我完成了撤军啊。别人做不到的，我做到，就代表说非常成功。非常是他自己讲的，非常不一致于讲啦。不过就是说他完成了一件那个三任总统都支持的一个政策。整体内容大家各自有评断，美国人他们也做了民调，支持撤军内容的其实不到40%。不过继续再问一下郭委员，因为塔利班的问题啊，这段时间媒体也列出了好几大条，3-4条都有，包括他们接下来在国际间的承认的外交问题，对，包括了民众挤兑领不到钱的经济问题，对，在你眼中哪一个是最大挑战？不，他首先要争取国际承认，那因为联合国刚通过那个决议嘛，中国跟俄罗斯都弃权哦，那个决议就是要求他要处理他内部的恐怖分子，恐怖活动如果他没有办法向国际社会有个交代，事实上主要国家很难承认他，不承认钱就继续冻结。对，所以按照优先顺序，第一个要处理就是他自己内部其他两件事，第一个是联合政府，第二个是他要处理恐怖活动，然后争取国际承认啊。这两点都不是几个月可以做完的吧？联合政府可能会快一点啊，那这个就牵涉到各自的让步嘛，就折冲的问题嘛，那恐怖活动就不是他能控制的，因为 ISIS-K 跟这个盖达都相当强大了，而且他都是分散型的恐怖组织，所以你要真的把他们赶出去，你要赶去哪里呢？也没有一个国家会收啊，比如说你周边的，比如说伊朗不可能收嘛，因为这些都是逊尼派的啊，那巴基斯坦更不可能收啊，所以这个问题很麻烦呐，而且他们也有一定的武器，那他会觉得塔利班是背叛他们，所以可能又会引发新一波的腥风血雨，所以我觉得这个是塔利班最痛苦的问题了。就跟您之前讲的，接下来叙利亚内战化是非常有可能，然后恐怖分子无法做切割的话，国际的制裁不会停，他们也就没钱，他顶多老百姓挨饿的日子会。他就会变成只是1996年执政那一样嘛，只有巴基斯坦跟沙特阿拉伯可能承认你，那中国跟俄罗斯也不方便表态啊，是，就是这样啊。塔利班的问题还多着呢，哈。那美国的部分来看一下，拜登这张照片被媒体拍到之后，又开始批评了。这是美国大兵13个遗体当时回国的画面。拜登到机场去迎灵，但是被拍到一边迎灵的同时看了手表。美国人就问说：“你在急什么呢？”同一时间，美国其实有派出无人机去轰炸 ISIS-K 的。第一次轰炸的时候说击毙了 ISIS-K 的负责主事者，没有平民伤亡。但第二波，美国又再次的攻击，说阻止了一个汽车爆炸案，但同时也造成了一家平民9口死亡，当中包括一个2岁的女童。就立刻又有人拿出来讲说，美国人的命值钱，阿富汗的命就不叫做命吗？请问一下邱委员，你来看这次拜登，当然这个事情不好处理。刚刚郭委员讲，能够做别前面那个 Clinton 奥巴马没做到，他做到，他认为是终究是做完成一件事情。但是对于美国队长这个领头者、这个领导者的身份，伤得多重？阿富汗这个自古以来就是所谓的帝国坟场啊。苏联在阿富汗吃了很多苦头啊，那最后也是非常狼狈的这个离开阿富汗啊。那当然，阿富汗美国会到阿富汗执行这个任务啊，主要是因为恐攻9/11恐攻，所以那时候塔利班这个宾拉登啊，就是恐怖主义啊，必须要打击恐怖主义，才能确保美国的国土安全。
所以才进入阿富汗。那一转眼将近20年了哈，那这个一直有在撤军的规划，如果没记错是2015，从奥巴马后期哈，那当然这个一直到川普他的战略，美国国防战略的移转，从过去的包括北约哈，或者所谓中东移转到印太啊，最起码这个在中东他并不觉得是他们的战略的核心或者主要任务，反而是啊，在北约哈的跟盟国的合作，以及移转到印太跟澳洲、日本哈，以及这个啊印度的合作，共同对付中国的崛起哈，或者中国的威胁。所以这个撤军是一连串经过三任总统了哈，那当然他完成了最后一里路，但是啊，这个方向大致上没有错了，但是他执行的方式太过于草率，或者没有得到美国民众的支持哈。友邦更不用讲了，友邦对他这种所谓的好像不顾阿富汗的人民，或者不顾美军啊，或者美国人民这边的安危，仓促撤军哈。那美国的怀疑，盟邦对美国的怀疑啊是很重的哈。会不会说未来其他国家甚至讨论说以色列啊哈，或者是台湾啊，会不会变成下一个阿富汗变成弃子啊哈？所以我觉得那个是没有办法相提并论，因为这个是所谓的长期以来的问题。他对付这个恐怖主义，他可以用其他的方式，不见得要用驻军。驻军第一个要很多金钱成本，而且你要很多的这个风险，面对这个所谓的恐怖主义。所以他用其他的方式来对付恐怖主义，把那个美国战略中心把它移防到所谓印太区域。而且所以你知道这战略移转，直接造成撤军的直接付诸行动。好，你总是这国防战力总是它的有它的偏重的地方嘛，所以一旦移转之后，它必须要撤军，它才有多余的国防力量是在这个驻防在印太哈。但是我觉得总归一句话就是说，阿富汗不是美国当前人民所关心的主要议题的哈，主要还是新冠。那35%认为这是新冠肺炎是美国人最先要重视的问题，18%是因为经济，说阿富汗的问题是只有10%认为重要哈，所以大家把集中在内政里面的经济哈，然后这个新冠肺炎对美国的威胁，所以拜登在处理这个问题啊，我觉得这个方向是对的，但是执行的方式啊，是有问题的。盟友到底有没有对美国队长伤害大不大？当然大。法国就直接讲了，美国走了，我们继续留下来。德国之前对于拜登的撤军，直接梅克尔是公开讲的哈。那我们就来看20年的战争打完之后，美国到底得到了什么？看起来又回归到原点，但是留下来的是债务，很确定。两场战争，阿富汗跟伊拉克，美国直接举债打仗，花了2兆美元。好，有人算过，本金加利息，到了2050年的时候，总共会达到6.5兆。所以钱是留给子孙的。整个过程复合军工业当然是赚得蛮饱的了，但美国的国力呢，迈向兴盛还是衰败？大使，美国国力当然是往衰败的走了，因为这个虽然说这个军费很多啊，打了几场仗都是上兆的这样算啊，那其实赚回去的还是美国这些军工复合体。对，那这些军工复合体也是美国经济的很重要构组成一部分啊。是，那为什么它会在美国国内有这么强的政治支撑力？就是因为这些，比如说这些大的军火公司，比如说雷神啊、洛克马丁啊这些，他们事实上的工厂遍布于美国各地啊。他在一个地方，比如说他在 Texas， 他有几个飞机的制造厂，那么他就控制当地的政治啊。因为这个当地的这些国会议员，为了当地的经济，为了当地的这个就业，他当然是跟这个军火商一起合作。所以它事实上就是说，军工复合体其实是它美国经济整个组成部里面的一部分。所以这个钱还是回到美国，而且美国事实上从这个第一次伊拉克战争以后啊，就发明一种打法，就是我出兵你出钱，谁出钱呢？就是盟邦出钱。我记得打这个伊拉克两次战争的时候，日本叫得很凶，因为日本被那时候好像上了上100亿美金吧，就是你要出钱，我美军现在打仗，那你要出钱，那用的武器又是美国的，所以搞不好说起来美国打仗还赚钱了。
所以这个是 一门生意嘛、这个就是、美国这个体制从二战过后就一路这样赚上来的、啊、就是说这个是他赚钱的一个方式。可是美国的债务呢是不是越来越严重，严重的不得了。嗯，那他今年最近一个报告说美国的国债在今年可能会达到30兆。嗯，三十兆是一个什么概念呢？就是美国的 GDP 的大概1.5倍。嗯，那就是说他美国 GDP 现在21兆嘛，那他国债到今年年底的话都要30兆哈，正好1.5倍。可是这个严不严重呢？说起来严重，说不严重哈，也比日本来讲哈，日本的国债是他 GDP 的2.5倍，那日本还是兜的赚啊，哎，那就是说。这个基本上以美国来讲哈，我觉得就是说他没有他有很多承担这么多债务的条件。嗯，第一个美元的这个霸权，他这个印钞权。嗯，另外还有就是说美国的军事霸权，然后呢必要的时候就不讲理，然后呢、嗯、硬逼着人家呢配合他，对不对？嗯，你哪一个公司有竞争力了，比如说现在中国大陆有一个华为公司，嗯，对它的这个竞争力啊，对它的这个经济竞争力造成威胁的话，嗯，我就打击你，所以话语权也在那个地方，然后很多这些这个制裁的工具在他手里，他就可以这样做。嗯，所以美国今天到了1.5倍的 GDP 的国债啊，事实上美国看起来也没有举国恐慌。那这个回过头来就变成，其实美国的这个社会里面啊，嗯，可以榨出来的羊毛，榨出来的这个，榨出来的油水还是很多。拜登最近一连串的问题让他头在烧啊。那最近他也派了美国气候特使凯瑞，那近期再度访华，据说是中方邀请的。那这一次呢，凯瑞。媒体分析报道说，当中他有个任务是要施压北京停止国际燃煤的投资了哈。那同一时间，其实中方也要求位于成都的中国西南美国商会停止运作，理由是各国在中国的境内只能保留一个正式商会的规定。所以凯瑞这次访华，并不是说完全好像就是非常顺顺利利。你来之前我还停了你个商会的运作。大使你怎么观察凯瑞这次去美国，去中国大陆？因为他四月份去的时候，相对算是还不错、当时的成绩还算不错，有签一个联合声明嘛。你怎么看他这一次呢？我觉得他最大意义可能还是政治意义，表示就是说大陆美国跟大陆间高层的互动啊还在进行，没有断，也就是符合拜登政府讲说该合作的地方就合作。嗯，因为该合作的地方，那 Kerry 就代表一个他有代表性的人物，表示双方还是该合作的地方。但又不能太敏感，因为叶伦也想要去、但是没有让叶伦去，让凯瑞去，相对谈气候就比较没那么敏感。对，我想我甚至比较推测他可能也有一些政治任务在后面。嗯，因为凯瑞并不是一个真正的技术官僚，就是专搞这些气候变化。当然他曾经当过美国这个民主党的总统候选人。嗯，那么跟这个，我想他跟这个拜登之间的关系的交情也是数十年，他们都是老牌参议员了。嗯，所以以他的政治地位跟他的政治影响力，他可能跟拜登之间关系的话，那应该看他的政治背景。那如果说只是去谈一下这个气候变化，气候变化没有这么多好谈的，而且这个谈的东西，他也没有立即的这些啊新的所谓的这些议程要谈。嗯，所以我觉得这个是双边关系的整体来看，可能它的重要性比较大。那至于会带什么样的讯息呢？因为他的层级位阶很高，嗯，那么他可以带什么讯息？那么也希望从那边大陆那边得到什么样的一些讯息啊？我是觉得这个都会秘而不宣啦。不过在美国的这些高层的官员还没有办法打通这个去大陆这个哈直接沟通这个管道之前，我觉得这个 Kerry 是扮演一个蛮重要的一个桥梁的角色。嗯，那这边提到那个就是说那个中国的那个西南叫停那个成都的这个美国西南商会的这个问题啊，嗯，其实我看了一下，因为这个西南商会它成立很久了，那它除了在成都以外，它事实上云南、贵州、四川，另外它还有一个过去它的活动区是西藏。
那我是觉得一看我知道它有一些敏感性了。西藏，哎，西藏。那么地理位置，哎，1996年开始也蛮久的，成员也蛮活跃。那大陆那边是因为说是颁了一个新的法令，也就是说一个国家的官方商会哈，只能一个，不能有，不能有太多。你北京有一个的话，你这些地区性的话就不需要再成立。那其实从这个像我们这个从这个哈相关的国际法来看的话，这些只要大陆这个规定不是专门针对美国这个国家一个国家的商会哈制定的话，而是普遍性所有外国的商会都必须要奉行这样子的一个规则的话，这个是属于这种我们国际法上就所谓的国内规则。那大陆事实上它的政府是有权做这样子的决定，所以只是说在政治层面有人猜测是不是还是跟这个双边关系啊，那么美国大陆可能对于美国过去在中国大陆的一些哈啊，不管你是用非政府间组织、非盈利组织，或者说哈这些方式在运作的这种啊美方的组织啊，是不是提高了这些敏感度？尤其在这个香港的这个这前阵子暴乱以后啊，那么我想这可能是他可能跟这个整体在检讨，外国的这些非营利组织，在大陆的境内哈，它的活动的空间跟它活动的范围是不是会开始做一个哈，监管比较强的监管动作的一个征兆了。所以国际之间，你看的东西啊，看山不一定是山，看水不一定是水。你要停商会，当然没那么简单，背后可能是之前有香港经验。凯瑞过来谈的是气候，但这那么单纯吗？气候又何必凯瑞一定要到大陆去天津谈呢？这个刚刚都有些其他的政治讯息。不过这个波士顿大学有提一个点啊，问一下邱委员，因为。凯瑞这次去是据传是希望能够让北京停止国际的燃煤投资，因为你烧更多的煤就会造成更多的二氧化碳的排放嘛。那波士顿大学的数据在这边，等下委员可以帮我们做个补充说明。你看这个数字的条状图，2013到2018之间，那大陆是一共资助了海外超过500亿美元投资在燃煤的开发，但是国际绿色研究金融所有一个报告，2021年就是今年了，今年度。大陆在国际间投资燃煤的金额是已经到零了，根本就没有。这个条状图也看得出来，到2018的时候是锐减。所以我要问你的就是，大陆方面真的是在减碳这部分是从数字来看是真的很努力在做吗？那也有一个另外一个分析说是在讲说，大陆如果停下搁置了这么多的海外的投资，就会影响到他自己“一带一路”，因为周边的国家很多都是投资燃煤矿的开采。你怎么看这事情呢？这是减煤减碳，这是国际的潮流、国际趋势嘛？那中国不能置外于这个国际趋势，所以他们也设定的所谓的减碳的路径了、这个中国大家不要忘了，是世界第一大的碳排放国家，所以它2030年到碳达到碳高峰，2060，这个是这个习近平说的到碳中和，所以它的减排的确有它的目标值，但是它达成这个目标值。是说说而已，还是这个说一套做一套？那我们看到最新数据，目前它的国企啊，还有在盖这个燃煤电厂，43座，高炉有18座，所以对国内的经济需求啊，他们大概要经济成长也很重要，所以他们燃煤他们也照样在盖。那至于说它“一带一路”啊，它要很多投资，大概就跟这个。所谓煤炭厂啊，也有关系嘛，但是因为“一带一路”有很多的都发生债务危机啊，债务危机，那很多国家也相对退出或者这个缩小规模，或者甚至反中抗中啊，所以他对中国的疑虑啊越来越多哈、所以造成说很多的项目就没有办法继续维持。但是美国跟这个中国在现阶段。美中对抗前提之下，唯一可以讨论的议题啊，大概就气候议题啊。他们也不知道该谈什么了。那就其实啊，John Kerry 是来今年就去大陆去中国去两次了。4月份哈、他还跟他的这个所谓中国的气候的特使啊，那个谢振华、有时候有一些讨论哈、对怎么样去减排哈、这部分也有一些讨论。有发联合声明，那是蛮有效果。对，那这样就是第二次再来哈、就当然。他结合了日本的力量嘛，他有去先，John Kerry先去这个找茂木敏充嘛，日本的外相、
美日联合给这个中国压力哈，我觉得中国感受到这个部分的确啊，对他的国际声望也有关系哈，对一个国际的威信也有关系啊，也间接能够促成他这个所谓能源的转型哈。但是以美国的这种气氛来看呐，那中国愿意跟他谈，这不简单的哈。那代表说他们有共同的利益了哈。所以，但是美国的力量可能也不足以说完成让中国屈服，所以他必须要跟这个日本来合作。在这种前提之下，我觉得这个对他的一带一路当然会有一些影响，但是影响不会太大，因为减碳这个当然是一个国际的趋势哈。那整体而言，我们希望说中国他所设定的这个碳路径应当要确实到位哈。那如果确实，因为中国很多的讯息、很多的资料都是黑箱作业，他所说提出的资料并不是能够经得起国际的验证跟检验的。在这种情况之下有很多这个，比如说很多的能源组织啦或者是绿色和平相关的环保的这个组织，能够有更多的力量给中国压力让他在这个碳排放的过程中，因为他是世界第一碳排放国家了哈。他如果碳排放做得好，那这个全球这个暖化的恶化情形我觉得可能会有点舒缓了哈。这种情况之下，不管是来自美日的压力，或是他们内部中国内部对于能源转型的需求或者是他们对于一带一路的检讨，我想我是有一点点期待哈，但不是太乐观了哈，因为毕竟他们不是一个可以完全透明、可以接受这个国际检验监督的国家，那有任何的协议不见得完全会遵守，他还是以他的国家利益为主了。我们来看那个市场上的反应的数字会不会更精准一些？这部分请大家过元。大陆七月份启动了碳排放权的交易市场，然后也纳入了发电行业重点排放单位2162家，覆盖率大约是45亿吨的二氧化碳的排放量，而且北京中央是有严格下令钢铁要减产。那七月份就创下2008年来最剧烈的一个年度的减幅。这几个点我想请教你来看气候议题，北京看起来至少在对外的数据上面是来真的哦。那对碳权交易来讲是利多还是利空？因为它后面还有很多艰难的项目要做啊，比如说发电啊，你燃煤发电要减少啊，那它大量的发电是燃煤发电啊。就是方方面面都要减啊，还有房地产行业啊，你那要用环保水泥啊之类的啊，就水泥业也是重项，还有半导体也是重大项目啊，钢铁，所以我觉得他确实想要把这件事情做好了，而且也想把它跟他的科技转型结合在一起，比如说电动车，因为电动车它确实有竞争优势啊，还有那个太阳能的相关方面的产业。我想他内部应该是玩真的了，可是气候高峰那个气候变迁的高峰会并没有规范你对其他国家的投资啊，所以 Kerry 提这个议题蛮奇怪的，因为所谓排碳量有没有超过你那个国家的份额啊，那要看你那个国家的工业化程度嘛。那中国补助的国家都是落后国家，是它实际上根本没超过，你知道吧？比如说印度实际上它的排碳量很低耶，它根本还可以发展很多工业，尤其是人均，对对对，人均的排放量非常低，它还差很远啊。比如说，所以比如说中国如果它投资了，比如说缅甸啊、非洲啦、那些地方，那即使它是燃煤电厂，也没有造成那个国家变成排碳量过高不过很妙的是，现在北京自己在海外投资，2021年的上半年减到零了。可能跟疫情有关系，可能也是啦。可是我的意思是说，气候变迁高峰会并没有规范这一项。而且气候变迁高峰会很多国家事实上是根本没有意见了，因为根本他们都还没到那个议题了。所以基本上他不觉得那个议题跟他有关啦。虽然说有192个国家参加京都协议啊，可是事实上很多国家根本就排碳极少啊。他根本还没开始工业化嘛，然后又少了这国际项目的投资，可能经济的来讲又损失。是啊，所以我认为那个美国基本上管不到啊。